为什么伤人的恶语总能轻易说出口？可这份随口的刻薄，对一个小女孩的伤害又会有多深呢？看到安静公主直播，粉叶无奈地说：“但是有人说我去整容了，我是请假去整容，去整鼻子，去割双眼皮，还有就是说我是结婚了，我是去打胎的，还有就是我是私底下去干嘛了，就是任何声音都有。”每一句话都像一根刺扎在我的心上。25岁的小姑娘本以为一场手术后就能迎接好的生活，没想到是遥遥无期的一台接着一台的手术，甚至对她造成了不可逆的伤害，不能熬夜，无法正常工作，肚子上全是伤口。然后现在这个位置，这儿，还有这儿，全是。我脱下衣服的时候，别人说我是怀孕了，我是去生孩子了，然后做的手术的刀口。而这还是在她手术期间坚持直播了几场的情况下，依然有人造谣。明明她是那么的善良，会为了粉丝在明知身体没恢复的情况下出现在声咖给大家买单，还带来自己觉得好吃的苹果。因为太久没有出现在大家视野，会不厌其烦的为大家做着节目效果，长达10分钟的时间里，一遍又一遍的换着各式各样的打火机，摔倒的那一刻真的好让人心疼。以前可以徒手掰开苹果的他，现在连说话都哑得不行，说多了还会不断咳嗽，完全是身体在超负荷运转逗大家开心。明明他都那么努力了，却还要吃那么多的苦，好运请降临在这个小女孩身上吧。